师傅，一般你们接到这个售后的需要服务的时候，你们会在多长时间之内上门去修？24小时以内要处理好。24小时以内要处理好。对。哦，这太棒了。就是。不然那个客户那边都没办法用了。对，我们一般的正常，像白天报修的话，就是今天早上报修的话，今天下午应该会到，会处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